原标题：太平天国灭亡后，为何洪秀全小舅子能逃过一劫，还一口气活到96岁？说起太平天国，大家都会想起洪秀全、杨秀清，以此二人为首的太平天国，曾经于1851年在广西金田发动起义，其目的就是为了推翻满清政府，建立一个大同社会。然而这场起义声势浩大，却最后受到了清政府和列强的联合绞杀，最后在1864年宣告运动失败。起义失败后，几乎所有将领都被处以凌迟之刑，就连洪秀全的4岁儿子都未能幸免。太平天国中几乎所有高级将领无一幸免，可唯独有一个人却侥幸逃过一劫，不仅逃过一劫，还活到了96岁。这个人就是洪秀全的小舅子赖汉英。赖汉英，洪秀全老婆赖莲英的弟弟，在洪秀全金田起义时就跟着洪秀全出生入死，算是太平天国的开国元老。赖汉英在1852年还曾率领水师从武昌顺流而下，顺利攻克了南京，还被授予下官副丞相一职。赖汉英是洪秀全的小舅子，当杨秀清在太平天国的势力日益扩大时，赖汉英也难免会焦虑，而杨秀清也在想方设法地除掉赖汉英。这样一来二去，杨秀清和洪秀全之间的矛盾就越发尖锐，赖汉英也时常怂恿洪秀全除掉杨秀清。可是洪秀全却认为杨秀清并无谋逆之心，直到后来赖汉英同北王韦昌辉联名上书后，洪秀全才下令将杨秀清诛杀，而赖汉英自己得以重用。太平天国宣布失败以后，洪秀全便自知自己命不久矣，于是就嘱托赖汉英保护自己的家人。于是赖汉英在湘军攻破南京之前却已经成功逃脱。赖汉英本是一名医生，后来在异乡隐姓埋名，更是操持起了自己的本职工作，一直活到了96岁。太平天国其他将领全部处死，赖汉英则幸运地活了下去。可以说赖汉英真是实属幸运。太平天国灭亡后，为何洪秀全小舅子能逃过一劫，还一口气活到96岁？你怎么看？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